哇！My birthday present 了。OK， 你快点讲，谢谢狗狗姐姐先，因为这些 present 呢，全部都是狗狗姐姐送给你的 ，Thank you， 这样。OK， 现在呢，我们就来猜 Tara 的 birthday present。等你已经等到不能嘎他了，一直在那里唱对songs。OK，which one open first？ 我第一首。第一首。这个是谁送的？这个就是什么？有搞 birthday party 就会得到这么多礼物，我都不敢帮他。是讲真的，如果没有搞 birthday party 啊，这些东西是不会出现。这也是给孩子留下一个深刻的印象。帮他拍照，这个影片上的时候应该是扣着他那照片，他就在很多礼物的里面。OK，to Tara from Megan and family， 这个是 Megan 送的。谢谢 Megan。哎，这样她跟 Megan 算不算是姐妹？我在网上有问，她也是多么多的陪雷 ，Megan 也是多么多陪雷。这样你跟 Megan 姐姐要怎样称呼嘞？他们讲感谢。OK， 来猜第一个礼物 ，Let's do this。看他会怎么猜？有 open 有笨，哇，什么来的？这样 ，Thank you Megan。哇，Coffee machine 哦。You like it? Open。哇。It's a coffee machine. 哇，这是打开，然后放 coffee。你看它还有很多这种小玩具。哇，有杯哦，这个是杯来的。你完全忽略了这个卡，这个是让小朋友学习的卡。Coffee is here. Put coffee。然后关，然后放杯在这边。然后看。哇，很美一下。OK， 猜下一个礼物了。我要猜这个啊，我帮你猜啊。OK，let's open this one. Yes， 这个是 To Tara Happy Birthday from Eden 来意。他的整蛊师的儿子送的。OK，open this。他还在玩上。OK， 放在这边先拿。OK， 来 open this。自己 open 比较爽。哇 ！Unicorn。这样 ，Thank you 来姨。这样小就学会骑马，不是很好啦。很可怜的 unicorn 被压扁了啦。需要的。OK，next， 我们猜这个。他对开礼物没有什么兴趣，但对开了的就很有兴趣，那就帮他开这个啦。来，哦哇 ，What is this？ 当然。哇，Doctor。这样 ，Thank you 来姨。妈咪开哦，妈咪开。懂小孩啊？他拉在家里面扮 doctor。Doctor Tara， 哎呦，爸爸心痛，哎呀，救我！耶，爸爸健康了 ，Yes，Thank you。Thank you Doctor Tara。OK， 放回去啊，下一个。OK， 下一个我们猜 this one。OK。This one。怎么来的？你看里面。哦，打开。哎，你不要。这个谁送的？哦 ，L 送的。哦 ，L 送的。塞命。塞宁。Oh my god！ 哇！他有 slide 的哦。Say thank you， Tara。Say thank you。 Say thank you。拜拜。
拜拜 doctor。他本来不想要开，他讲 no， 他要玩，结果他现在讲拜拜 doctor。哇！哇，这个是要组装的，哦，哇，这种的很够它可以玩很久。是哇，倒转你也懂啊，真厉害的你。啊，你看有很多东西要插进去的。很多东西要插进去的。OK， 这个很复杂啊，以后我们才玩好不好？啊，当然，你看还有这样多礼物你还没有拆哦。OK， 为了让这个 vlog 在至少20分钟里面拆完所有礼物，所以我们要一边他在玩，我们就拆其他。我们旁边拆，这是他 family。哇，很 cute 哦！要拆哦，爸爸帮你拆。哇，你看他开始会玩了，还要放在这个屋子里面。OK，so 我们现在就旁边拆，我们拆这个小礼物啦。来，妈咪拆。这个没有写名字哎。哦，哇 ，it's a magic book。magic book 哦。Mickey Mouse。哇，全部你都可以玩哦，之后。这是 Abby and Friends。Mary 和 Mickey 两姐妹送的，还放个 receipt 给我。看一下 receipt。都是 Jellycat 的，看了 receipt。哇，425块的礼物啊！好啦，你拉这个，拉。耶 Ready？ 宝宝他说：“愿你像温柔的小太阳一样闪闪发光，带给大家无限的欢乐。” OK， 竟然我们都开了一个 Jellycat 了，这个应该也是 Jellycat， 是我们的员工送的。它就是一个 rabbit。要 open？ Yes。Doctor， 我藏起来，他还是看到哎。对 ，Say hi to rabbit。Say hi to rabbit。哦，冰箱哦。哇，很精致哦。哇，真的很精致哎，很精致的学我们。哇，你看这个最大的，我们来开这个要不要？哇，这个这样重哦，现在就不一样了，开了。喂，那卡片呢还没看，在你手上，应该是 Jelly 的女儿写的。Happy birthday， 普罗米耶！哇，你有一个厨房，终于有厨房了咯，可是我们没有喂饭哦。宝宝为了他买一间家。放着呗，把你的工作台移出去，有来定的地方，爸爸弄给你玩啊。我们每一次去到那些地方哦，有 mini kitchen， 他都很喜欢的。哦 ，Tomorrow can？ 这个还不可以开哦，这个要明天才开啊。我们明天再玩好不好？对。我们放回去啊。OK， 开那个。哇，这个是谁送的？哦 ，Happy birthday 啊，谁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现在好人自己在那边猜他，还是要当工的。哇，这个他会很开心。来了，有戏。行。 Ready? 1, 2, 3. Oh my god！ 医生 Frozen 的化妆台呀。OK， 很好，看没有兴趣我们就放旁边，爸爸以后再跟你玩啊。来，爸爸又 open 了，也是没有写名字啊。哇，My laptop， 这个应该是laptop 啊。哇，看来有 mouse 哦。你很多玩具哦，可以玩1年。给下一个，来拉。这个是开一半了，我还不用拉这个的。OK。仪式感。짜잔！ 哇 ，Princess 的衣服哦。这个有 receipt 274块。的裙子。Million， 这个有名字 Joe and Mia。Mia， 哇 Joe and Mia。开起来看你的公主穿这件衣美不美？很美哦。很重哎。精致哦，你看它的那个花。哇。Princess。哦，这个是1 liter 的。女儿有班纳送你的。哇，这把你脚本。哇 ！Shoes， 塔拉很喜欢鞋打的。广告一下 ，Shoes， 他很喜欢鞋。Zara 的。 Pink jeans。哇，美哦，这个。他真的很喜欢鞋。他特别喜欢鞋。哇
哇！哦，你要穿啊穿啊， ？OK，yes 哦。被选中这个。那个鞋很衬这个 princess 装。哇！笑的，这个呢，笑的。还有发夹。啊，还有发夹，你看它啦，还有发夹。OK， 照镜子看，哇，还会发条了你。Next， 这 Mickey Mouse 应该是我妈妈送的。又是你妈妈？怎么来的？这个是像美奈这样子可以洗过去的。你会玩吗？来，爸爸玩一次给你看。这个这样啊，这样。哦，他不要我。OK，Next。哦，也是他很爱的东西哦。啊 Oh my god！ ！Oh my god！画画哦。哇哦！哇！Say thank you。Thank you。对啊，惨了啦，我们的家不够位了啦。为了这个礼物，我们决定买多一件家。没有。我发现这个公司厉害哦，厉害哦。好，真的啊？哦，也是画画。这个是谁？没有名字。Again， 这个有切的。又有的画画了咯，这是 crayon 呢。你要玩这个啊？OK， 打开啊。耶 ，OK， 짜잔。杨玩这个，打开。哇，有个 computer。哇，你有 computer 啊哦，这个可以玩很久哦。哇，这很聪明的一个 computer， 可以一边学东西哦，一边学习用电脑的感觉，蛮不错。来，哇，还有这个嘞，不用你自己抽啊 ，Cry Baby。这个其实当时他现场就看了。这个好啦要她长大一点。 ，Pink Bag。看来是个 IT 女，有前途。Doctor 加 IT， 那 You see rabbit 水壶，你的水壶换这个啊 ，OK？Yes 啊，OK。转圈圈给爸爸。转圈圈。很 cute 啊你。我们竟然看了这样多的 fashion， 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这个是开爷送的银饰。他是送手链啊，但怎么看它还是一个脚链。还有就是他的干妈们送他的金饰，哇，金通常是送给他的爸妈。送给他爸妈。耶耶 ，one two last one。来啦 ，the last one 也是没写名字。还有一些礼物，其实在他出门前就开了，就是我弟弟啊，我姐姐送给他的礼物。我弟弟也是送了他一个piano。哇，你看整个房间一堆礼物哦，玩不完了啦！真的谢谢所有送他礼物的姐姐哥哥，没有安迪安哥，全部都是姐姐哥哥 ，OK？ 真的还是赢。还是 Doctor Tara。真的很谢谢大家送给他的礼物，然后当天来生日会的大家，如果当天招待不周，也希望大家多多体谅，真的是人生第一次搞这样的 birthday party。除了礼物之外呢，我们也是有收到很多红包啦，实际，石器风。你看他还是在玩 Doctor 哦，他的3岁生日 Doctor Party， 全部要办医生护士。会不会 wrong 啊？全部护士。不过我在想，如果全部小孩扮成 doctor 护士，很可爱耶，他就是这样子哦，真的让我们。哇，他在医这个 unicorn， 家里有一个小孩哦，做正式的动作，每天都这样 cute， 你的 life 会很开心。我觉得真的是帮我们治愈我们，治愈对。很忙啊他。哎呦，为 unicorn 制药，美美啊。Happy birthday Dr. Tara， 开心 Dr. Tara， 真的让给他是 Doctor。Happy birthday Dr. Tara。
要说到main咖喱 ，OK， 组装好了。Happy birthday to you. 在玩这些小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Papa. Happy birthday to you. 给爸爸看，他对爸爸的 beatbox 完全没有兴趣。看你就笑。笑。哦耶！他音准也是很厉害的，一定是会唱歌。OK， 他一直要开那个 Frozen 的，所以我们决定把它安装在这边。以后呢，就可以跟妈咪一起化妆。应该要在这边呢。安装先。你安装。哦，那怎么？有些手链。哇 ，lipstick。哇，真的是它可以拿来照镜子的哦。这个镜子是 OK 的 ，OK 啦。以后它就会多一点上来跟我们玩的。它有自己的吹风筒啊。它放 battery 啊，因为它是真的是可以 working 的。爸爸下去拿 battery 上来啊。哇，这个吹风筒还可以装 battery， 然后有风出来了。Thank you. Thank you. 我们要弄指甲。Please, I want make nail. Color my nail. Yes. Thank you. I want lipstick. 女生爱美是天性啊，你看从小就会爱 Thank 美， you. 所以女人生意是很好做的，妈妈生意更好做。 Wow, thank you. OK 啦，拜拜彩礼我 vlog 就到这边了，谢谢大家，希望他拉快高长大，谢谢你们爱戴。在这里再补充多一句，就是他拉2岁啦，健康成长 ，OK，Love you，讲拜拜，拜。 Thank you. 还要再这样这样给妈咪笑。这样，那个手放好油的香香味道。你看很可爱的那个动作。再来，给爸爸闻。很 cute。OK， 拜拜。